如风说梦幻，八卦天天看。表弟团队赢得选拔投票，菠萝将大战阿七，雪山大舞台，慧眼你就来。作为大舞台的最高规格的节目，每月一次的浮战选拔都是格外刺激。主播平头和表弟第一时间就开启了视频直播，疯狂给自己所在的团队的拉票。从双方的拉票价格来看，与以往两个月相比降低了很多，也真实了很多。一方面是两个团队给自己拉票，另一方面是之前没拿到投票前玩家的谩骂。雪山的传音频道真实的太精彩了。表弟团队从拉票的价格上来看，比平头所在的潘总团队低了不少，但是他们的票数依然领先了10000多，最终赢下了本月的选拔投票。从双方的浮战报名阵容来看，表弟团队这个月带上了91城门牌，而潘总团队则还是沿用了上个月的阵容，他们带上了天机城门牌。上个月的浮战选拔当中，潘总团队的指挥阵容是菠萝、榴莲、纷飞、风心和呆瓜，表弟团队的指挥阵容则没有对外公布过。本月的情况大一样，表弟团队已经明确会让阿七、东方、小郑等人一起指挥，潘总团队以菠萝为首的指挥们将面临一场恶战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两个团队谁能笑到最后呢？